神准名将，救救我！那是螳螂吗？真是无语。神准击射！神准力量终结扣杀！很好。神准名将，看上面！哮天战狼，孤狼的怒吼！哮天战狼，回旋勾战！神准名将，快躲开！汉娜姐姐，发生什么事了？黑星盟的机器人出现了，又出现了！别担心，我们会击退他们的。狼与凤神，四刃裂旋镖！天海战神，超压屏障！那个我来打破！重剑雷霆！很好，狼与凤神攻击！不可能！天海战神，战兽模式！幻影冲刺！给你看个有趣的，天海战神坦克模式。狼与凤神，快脱离那里！我也想脱离，但是天海战神太重了。离开狼与凤神，神准击射！我的攻击竟然不起作用，太无语了。天海战神变身坦克之后，不仅会变重，还有可以抵挡任何攻击的防御。好言相告的时候，最好把魔幻圆珠交出来。别妄想了，不可能交给你的。你越是坚持，只会增加痛苦罢了。海里的朋友们，帮帮我！怎么回事？竟然敢妨碍我！天海战神，快消灭他！我居然会遭到这种荒唐的攻击！这不是荒唐的攻击，这是动物们想要守护大海的心。狼与凤神，站起来！严一红说，没有防御的履带部分是天海战神坦克模式的弱点。很好，集中攻击他的履带，四刃裂旋镖！我也集中攻击，重剑雷霆！来，乖乖把魔幻圆珠交出来吧。虽然这次输了，走着瞧。幸好所有的魔幻圆珠都找到了，谢谢你，多亏了你和神准名将。等一下，我有一个不理解的地方。刚刚鲸鱼和大鱿鱼怎么来的？是海龟大人叫的吗？不是我不知道这件事。是我拜托他们来帮我的。其实，我是人鱼。人鱼吗？好荒唐！怪不得有熟悉的海水味儿。我知道的，一红哥哥和我说过。哦，虽然他说这是秘密。严一红，竟然这种事也说？不行，就当这是秘密，要不然我会被一红哥哥说的。